我觉得打包安琪，当初我们盲转的时候，四个老师全转了，是吧？我个人觉得，没有选我是一个非常明智的选择。如果你到我队来，我真不知道怎么弄你们两个啊！而且你最怕这种大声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事实证明，无论是音乐上、形象上，包括你们两个人面容上，都有很大的一个进步，而且两个都比原来好看了很多啊！这是自己的功劳，这个大安琪，就你说你这个发型，我觉得你现在这造型真是比原来好看太多了啊！对，而且音乐上我也无需赘述了，几位老师点名特别好，有一个很不一样的一个改变，而且很自信了，你们明显是在也很享受这个舞台啊，我想这是这几天的一个好声音舞台带给你们的一个进步。